足以低落的问题那还有呢，原住民升学考试合格率都是在基层大概70%所以呢，也就是说30%就没有办法享受到，他可以享受到，但是呢，占了10%结论跟建议第一个，原住民族的这个政策呢，或是语言发展实践努力的方向原住民语言定位问题到底我们是要官方语言吗？我们现在还不是官方语言是怎么样的位置再来呢原住民语言的组织从部落到中央是不是要把它一贯化？还有族语人才的培育36个学分就可以教这个36小时训练就可以教母语还有都市的问题据统计有41%的原住民已经移到都市了，那将来也会产生问题。还有语言环境、语言教育，或是呢原住民本身的语言意识。那建议的部分在政府方面还是要透过法律来提升原住民的地位。那再来呢，要建立有远见的族语政策。我们现在有推动母语场，但是呢，只有上课如果了解的人都知道，只有用上课的模式，不是纽西兰那种口语化的，或是祈祷讲故事、唱民谣那种很自然的方式所以很多方面可以再探讨。那还有呢，我们要探讨目前所推动的整个措施。我认为这一个很矛盾现在又多整合，但是呢，没有预备原住民师资。因为我自己的亲人他是在乡公所里面的幼托机构，结果我看到那个教材，完全是让我们原住民的孩子更早脱离族语环境。这个讲评那么我们第一位是由这个活训老人养护中心的陈淑敏副院长来评论第一篇第二篇是这个嘉义大学幼教系孙立新助理教授来评第二篇。第三篇是嘉义大学语言中心的洪玉如助理教授。第四篇是教育部原住民教育政策委员的华阿才老师。第五篇是台大应用力学研究所的王荣山这个教授来评论。那我们现在开始，第一篇由这个陈淑敏副院长。他在哪边？这边。OK， 就在座位OK。跟大会的邀请，让我有机会来参加这样的一个盛会。很感佩以往淑敏老师的这一个学经历的丰富那因为时间有限，我也很担心说我是不是会，因为我不是原住民的身份各位刚刚提到了有几位发表人说的强势的主请进行这个评论，不过我也很谨慎的把这个文章读了很多遍，那我就我自己的看到，再提出一些看法跟建议那我想首先在这个研究里面，可能它主要是有4大部分，一个是急救一个是这个教学关联3是母语，第4就是介入。那我看的这一篇文章里面呢，我很感佩，当然是里面的这些急救的知识态度或者是这个教材的评价等等的描述也提供了这个影片的拍摄，用母语拍摄是花了很多的时间。不过我想还是在这个里面我期待我们来挑骨头那我想首先是对于这一个急救的这个部分。那在这个文章里面呢，这个研究里面，我想研究者可能比较着重在这一个医疗的这一个设施，还有医疗的设施、意外跟生病我想急救是跟这个有关，不过比较着重在避免，因为您提到了这个健康保率，还有医疗的使用率、生活的形态、直觉健康的状态等等的这个部分。但是我是个人认为说，急救可能不只是这个，可能要考虑到它的医疗设施是不是充足，还有它的交通是不是方便，尤其是对于部落的这个但是在这个文章里面文献的查证里面，我比较没有看到的这一个追出去的那追出去的最主要的部分是因为坦白说，我读他这篇文章，我自己还蛮感动的这样子是在读他的文章的时候，学生一直不断来找我然
就讲说，你们可以单独再来找我哈，因为这篇文章其实是我觉得他用的非常浅显易懂，而且非常有结构性的描述的方式哈，所以其实我会很推荐给在场的每一个人哈，如果有时间的话，你们真的可以那个茶后饭余哈，或是那个的时候来读这篇文章这样哈。那我要讲的是，他为什么会让我觉得有很大的省思的部分是，他把原住民女性幼教师3种，就是一般来讲我们有比较多的刻板印象的这3个角色揪在一起，所以就会非常凸显他这一篇研究的价值性哈。那我会觉得说，其实一般而言啊，哈，就是什么样的研究是比较有争议性的哈。那我会觉得，其实他这个部分掌握的其实是非常好的哈，而且他一直是在这3者中间，他的整个的文献结构性来讲，他都一直没有违背这3者之间的关联哈。所以我会觉得说，他这篇文章是作为一篇研究来讲，其实它是非常有研究价值的。我高中的英文就火起来了。OK， 我不是只在是教 grammar， 然后教他们考试。所以我觉得这个 participant 的选择是非常有意义的。OK， 那它的 theory 方面，我觉得它是利用 question 的incidental vocabulary learning， and 它的 affective filter， 把学生的兴趣到我们的教学里面。跟学生的学习风格哈，我们的原住民的同学是比较喜欢用音乐来学习语言的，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theoretical conceptual framework。OK， 那它的 lead review 我觉得也做得非常好，然后有把音乐的部分跟学生的学习风格 ，OK， 然后它的设计方面应该都是非常好的哈。那它的发掘也是非常的 significant， 用音乐来教学结合网络。学生的确是对他的vocabulary learning 是有显著的进步的。OK， 那我就一个读者跟一个听者有一些建议。第一个部分就是他的延宕的分析里面，他的 P value 是0.394照道理统计来说，这应该是算不够没有显著的，但是结论是。好像是把它列成有显著，我觉得这个可以在改变用语方面。就是在3个礼拜以后，他再测一次他的vocabulary 的 learning， 其实是比较显著的。106页的第8行这个末端有个研究发，然后什么什么，那个好像做少了一个研究发现，然后再什么比较好？研究发少一个线，建议补一个线嘛。第9吧。过来就是，达悟族这个同胞呢，是因为他们在海岛里面从事抓鲑鱼啦，不止鲑鱼，还有很多鳗鱼抓，但是不吃鳗鱼。那么另外一种活动就是根据1年4季的这种气候的变化来做他们的活动，也有一个重视的活动。那么我在这里讲。因为这个外面的这个汉人老师到原住民社会里面呢，那么根据陈博士生的这个研究呢，他做了很多的这个比对，做了很多的一个测试等等。那么但是我发现到原住民的在地的原住民老师有没有？能不能跟他们讨论一下些所感受的一些问题，他们的感觉怎么样？他们所谓文化认同以及不同的我们不同的这个不同的族群的人的时候，他们的感受是什么？能不能把它串联起来，做一个共同性的未来的取向？这个是我的一点见解啊。另外就是我还有一个小毛病要抓一抓在122页的第1行下一段有个偏得就欲报欲步入，欲步入的欲不是预备的预，我认为是欲望的欲。下面是不要信任的欲从心所欲不逾矩的欲那个不是欲望，不是那个是有信任的欲望。是大学的网站，那我来评论一下何方面和教报告。那其实
在看一篇文章的时候，我们很重视结论结论里面同时要回去看当初的动机。那这两个点你的最初的起源跟你最后下的结论这两个点有没有拉成一条线那我想这个是我们希望就是这篇文章刚从何校长从刚开始从农组的这个自己的亲身经历这个地方，那这个起源其实我还没有学，我也很喜欢这个概念。然后第二个就是，其实在整个文章里面后面有提到这个建议的部分，我想这个建议可能对你分3大块，就是有对行政机关的，对这个学校，还有对国政府，我想这个是有很多参考的价值。那其中另外呢，我想有些建议我想也不知道可以参考一下。那就是在这个文章的这个结构上，它基本上都会有一些标准的结构。从一些论述的问题点的时候，其实因为是用原住民族的这个语言政策这个大的这个架构来让政府的这个政策来去分析然后，但是在分析的过程里面呢，因为研究这个基本上是你的研究的目的的标的物，但是这个方法方面，可能就是不了解，比较容易落到那个个人的这个看法。那不过就是在这个里面呢，看到就是说你比较着重的内容大概是在就是在这历年的这个族语的这些成绩大概我们里面提到有从90到98的一些资料，那同时提供最近3年就是最近3期是97年到98年的一些成绩的一些分析那我看到这个比较扎实的部分是在这一块上那但是在这个里面来呼应到你的整个题目这个有点比较题目很大但是你先说到你列举了我们政府的10大政策但是里面这分析的部分只针对族语认证这块做分析但是它是它10大政策里面的其中一项而已，当然也不为过因为这个也是目前手上可以比较能够拿得到的一些资料所以比较建议说这个题目跟你的那个研究主题的地方可能那个切合度，因为一个题目放得太大但是你真正可以主动的点其实没办法太大所以这个题目可能再稍微把这个空间这个小一点，先说到这个这个主语认证这一块来去做，可能那个扎实度会比较强像刚刚我们华老师也提到，就是哪怕是刚前位的这个演讲者他限缩到只有2位的这个研究对象的话，其实就很扎实。然后从这个2个点上面可以看到很多的一些大家没有观察到一些新的一些东西。那从学术研究的观点来看，比较喜欢这种形式。有时候你可能弄得很大，但是有点虎头蛇尾的话，这种会有点松散度这个缜密度就不太够。那你如果说你把那个标的物限缩到可能小一点那你很扎实的把这里面的这个分析的话，我想这个你的结论会很漂亮那另外再补充一点，就是说因为在命题下我们在看就是看从结论里面来看，贯穿整个文章的一个题目架构你的结论里面从其实做研究其实最重要的是看结论那这个结论里面你有提到从这个民主语言的地位，然后从这个组织，从人才培育，从这个都市原住包括语言环境等等非常大的放下结论很重要因为我如果要在5分钟之内要看完的文章的话，我其实就是看结论，然后再从结论里面往上回溯看中间的资料有没有补充就后来发现会有点连接度，会有点松散一点。我举个例子，就是你前面其实都没有提到不会演出，可是你的结论就提到不会演出，这是一个有点为什么你会下这个结论，我就不太知道你的逻辑从哪里会下这个结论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这个人才培育、师资培育的部分，可是你前面都没有谈到师资培育，是在结论里面开始谈师资培育，所以就我在看
论的时候，这个连结度跟正义度就会有点点松散。所以如果说未来有建议这个未来，因为你手上有一些资料还蛮丰富，而且从别的观点贯穿整个结构的时候，还对把你的观察跟了解来对这个未来政府还有联署民主还有这个学校这边来去做一个建议之后，那这个部分未来这样做的话就是会蛮好。然后并有很扎实的结论之后呢，那你在做这个建议的时候就会力道非常强。所以这是我个人的一个看法。那未来我建议说，其实把这个题再限缩一点这样的话可以比较有一点，就是说小孩开大车那种感觉，就把题目小一点。好，接下来我们请陈老师。陈老师就是他的一个后测和延宕测验两个分数去做 T test 的时候，他没有显著差异 ，P 大于1.05嘛，那表示说他两个分数没有改变，没有差异，就是说他学后3周他还是保有那个学习的成果，是这样子。好，接下来我们请这个陈老师。谢谢华老师给我这么宝贵的意见，还有从研究价值的肯定，然后非常敬佩老师。那针对刚刚老师有提的几个问题的做简短的回应呢？因为老师有提到所谓是不是要再加一个离开期的部分？那因为这个文章的篇幅比较有限，那没有办法很做详细的交代。那这2位老师离开的原因的确是因为婚姻的关系。那因为就是我的研究对象小李老师因为怀孕，那必须常常在台东跟兰屿之间往返产检的一个动作。那兰屿的气候变化非常大，有时候订好机票，早上才发现飞机飞不了，那一飞不能飞就飞了2-3天。那他们会觉得说这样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心理的煎熬，所以他们后来就还是因为家庭的考量，所以后来还是举家进到台东。那目前他们在台东的一个原住民部落服务，所以他们其实还是在原住民学校继续做所谓的教学的工作，其实是比较没有让人家这么感觉到那个难过的部分。那另外一个就是华老师有提到说，为什么会帮这2位研究对象做一个这样的命名哦？那也因为很多的局限性，因为其实尤霞老师他其实他在性格上就是一个非常他愿意去一个很不一样的地方的人，他是一个很勇于自我挑战的人，所以我觉得他性格很像是那种荒野游侠，所以因为这样子我才帮他命名了一个就是游侠这个名字。那小雨老师这个命名的缘由是因为小雨老师他之前其实在大学就一直参与所谓的社会运动，那他是一个很有正义感的人，那他当时对于这个所谓的兰屿的环境议题，其实他就是一直非常关注的，所以就是其实他后来选择到兰屿，其实我并不意外，其实他的一切的所谓的一个就是生涯规划，其实是跟他的信念很有一致性的，所以那时候我才觉得他很像是一个侠女，很有正义感的心情，所以帮他做了一个这样的命名。那就是老师还有给我一个建议，就是是不是可以对照当地原住民教师的一个观点来去解释，包括文化回应教学的部分，还有他们历经到一个教学冲突的部分，是不是跟这2位汉人老师有一所差异？那这个部分我觉得很棒，我希望说以后如果我有机会，我还可以把这个部分就是纳入我的研究，然后做一个对照，会相信会更丰富。那最后就是谢谢华老师，就是文章里面还有很多脱漏字的部
好，接下去我们请这个何校长好，主持人以及评论的王教授真的很感谢就是让也有这个建议因为我写这个题目的时候，我也感觉是太大了真的不知道怎么样来去抓住这个主要的结构。因为既然要写这个题目，所以我就想说找自己的便利就是找自己的，所以一些我的经验，就是我在教学现场上所看到的，所以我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在那个政策这个部分因为这个部分我是一个因为这个部分也可以说是可以比其他的是在这个场域里面会比较占优势所以我就写这个部分再来就是有关这个都市原住民跟自治联就像我们布农人打山猪路过看到飞鼠就把它打下来，这样的一个想法，因为我很想把这个资料更完整，能够来呈现当然我在结构上我也知道，因为这个确实是很大这个语言政策要贯穿时空，然后每一个部分也很重要，要怎么去就是去无存精确实是一个功夫因为我自己我读硕士我是读4年其实我在方法论上确实这个是我自己要在因为这个可能是读书的过程我慢慢的发现就是说有一点像就是要做一个论述，就像要到山里面找有用的教有用的今天我是蛮高兴的，这个也是我第一次来报告所以可能会有一些比较疏漏的部分今天也蛮感谢王教授有这些建议会从这个部分再把它瘦身再把它结实一点谢谢在语言这个部分在教会其实它一直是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所以您在文献回顾的部分除了和句时期也稍微提到一点以外，可能在其他的部分是教会是看不见的那所以可能您在书写的部分有关教会在整个语言就是原住民语言这个部分的贡献参与，或者是说在未来怎么跟教会有一个政策推动上面的合作，我想这是一个可能可以加入在当中去讨论的，因为这个部落的语言环境其实除了家庭以外，第二个最重要就是教会因为我们在教会长大，常常听到的就是牧师或者是传道师用主语来传道所以我觉得教会一直以来教会其实也出版了很多主语圣经所以这些传道师这些教师其实就原住民的语言这个部分其实有很大的贡献所以有关未来在语言政策上面，如果您在这个部分有您的这个卓越见解，我觉得您可以把教会这个部分放在当中一起来做讨论。以上，谢谢。教大的老师，我想就是回应，因为刚刚华老师也特别提到，就是说有关台湾原住民，它有一个共通的一个特性，就是分享。我只不过说想要去凸显我们泰雅的这种分享因为一般在泰雅来讲，假如说你到山上去打猎，如果捕猎到这些山猪或者其他的，像山羌、长鬃山羊等等，假如被你看到了，那我们老一辈一定会跟他讲说，哇两个山嘛，哇两个啷个，你说哇他那个北农村的猎户，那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说你已经看到，我已经捕捉到这样的一个猎物。假如你不来的话，我的祖灵会跟你讲说，你不来就看不起我，那会让你本身会发生所谓的风寒，或者有些说感冒等等。所以他就更凸显说，在整个台湾14个族群里面就可以感受到说，当然其实每个文化都有差异，但是它有一个很共通性。那当然这个强弱之分，我只不过借用刚刚所讲的那个分享的原则，在泰雅的社会里面，其实在分享这个就可以凸显出来。以上。另外陈亮君博士生的文化
适应的一个部分哦。虽然这两个原住民老师生完小孩子以后，顺便带着小孩子到原乡去受教育啊，那么这个很无法融合。那么最后那个何校长的原住民的语言权啊，在这里面啊，我对这个客家语言的一个政策和原住民语言政策一直呢，因为我一直是从事学教育的啊，我是觉得说我们的教育啊，这个原住民的教育也好，客家语的教育也好，有一个很错误的一个观念，你一开始就要让他去学音标，另外创字或创这个注音，他啵都学得很痛苦了。要学英语的英语发音就很辛苦了，你再叫他这个第三人的话，我是觉得那个是费力很多的一个效果。我是觉得最重要的是说，国小、幼稚园到国中，你的原乡的学校能不能保存？你的原乡那个地方，你废一个学校，就废一个社区。学校不在，那个社区慢慢就消失。那么父母亲这个族人就是慢慢分散，你就没有那个环境。所以我是觉得最重要的是，你那个学校能够保存。那能够保存呢，这个学校要优质化，尤其是幼稚园、小学、中学，要让我们的子弟保留在原乡里面去读书。但是这个原乡的读书的老师的配置，原乡的老师还有外面来的老师，让他有文化融合、文化学习的一个效果。是由我来替大家服务的啊。今天呢，下午的这个场次呢，有几篇文章啊，5篇哈。第一个是由中原大学商业设计系的副教授王力石大拜吴鼎吴教授呢发表的《零线之境论当代原住民艺术的现代性等一下呢，跟他对话的是国立台北科大的陈礼店老师接着第二篇呢是这个出生于这个台东流马卑南族南王部落的田丽萍这个小姐她目前在台东县议会负责档案管理的工作她也是东华大学族群所毕业的这个研究生现在已经在外面工作这个她所要发表的是基督长老教会礼拜更新的研究，以台东普悠玛教会为例这个第三篇在第一个阶段发表的是这个花莲县秀林乡富士国小的这个老师嘎吉吉哄这个发表的文章是联系华理与当代巫医书写开鲁格族部落巫医及其医病仪式的探讨。当代原住民艺术来论所谓的现代性，其实我一直认为，它就本来就一直存在着，跟当今社会有很多的论述，不管是人类学家或是书本上面目前所看到的很多的想法里面呢，都用西方的一些主流的思维不管是用人类学的切入点，还是西方哲学从17世纪以来的这些不断的一些论述点但是我觉得那些说法或许可以参考，但是更应该要去面对的，应该是我们自己族人说我们自己的现代性这个问题就是要回归到所谓的原点的问题我们不得不说，西方的这一套延续到台湾，到今天为止这样的一个现代性，我们全然是尊重，事实上是抱有很多的一些无奈那么当然这是因为殖民历史的关系造成今天在原住民各部落或是我们自己的原住民精英呢，有很多的无奈点。回到我们部落里面的观点，他们都是在当代艺术创作者里面的先驱那么台湾族的这位艺术家古乐乐，他说以自己的感受去思考现代原住民他活在这个时代的一些遭遇，这就是现代性的一个本质那英国活在这个时代本身又是一个原住民
试着用传统的这些创作的基石，活出现代原住民的一些创作生命，然后以自己的表现方式跟这个时代来对话，非常贴切。这就是有现代性的精神的背后。好，我们Saku六的这位排湾族的艺术家，他其实看到了达内夫老黑子的他的这个创作的内涵，其实有很多东西木雕可能也都不是阿美族原本的这些创作哦，所以他其实这里头点醒了很多当代工艺创作者一个最重要的一些 keyword 哦。其实你只要是我们活在了21世纪，不要再局限自己传统的那些所谓的材质性的东西，尽量跟现代的这些媒体工具呢去做对话，甚至用这些熟悉这些新兴的媒体，然后呢诠释自己文化背景的那些故事，其实那个当代性是非常丰富。